在美国诸多对中国进行侦查的行动中，要数最活跃的还是美国的电子侦察机。相对于使用传统摄影方式和雷达侦搜方式的传统侦察机，美国的新型电子侦察机可以探测更远的目标，其最远侦察距离可以达到800千米，而且还不容易受到电磁干扰的影响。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迷彩虎，我是虎妞。而就在9月4日，美国派出 RC-135S 导弹侦察机，继续在我国东海、黄海地区进行战略侦察任务。次日又派遣 RC-135S 继续前往上次侦察的位置，基本上是一样的时间、一样的飞行路径。有专家分析到，此行侦察机屡次沿我国领海地区飞行，对我国内陆地区进行侦察活动，这严重地影响了我国的安危。专家指出，这几次美军前来进行侦察任务的飞机是 RC-135。RC-135 侦察机是美国最先进也是最重要的侦察机之一。以 RC-135 侦察机，美国搞出了许多的衍生型号，包括传统的情报侦搜飞机、电子侦搜机以及最先进的弹道导弹情报侦察机。这一系列的 RC-135 侦察机是采用 C-135 运输机作为底子。这种飞机的特点就是飞行航程非常远，轻松可以飞到上千公里以外的地方，滞空时间也是非常的长。由于 RC-135 装备有高频率的无线电通讯系统和大功率的电子设施，以及大型机载探测雷达，凭借800千米的侦察距离， RC-135 进行侦察任务的时候，完全可以不必进入敌方的领空领海，只需要在公海上飞行，便可轻易地探测敌方国土的纵深信息。因此 RC-135 侦察机也是战略侦察机。为获取中国机密数据，各型号的 RC-135 侦察机动不动就前往中国的南海、东海、渤海地域进行侦察行动。目前对我方最具威胁的侦察机的新型号是 RC-135S 眼镜蛇球。此飞机是美国为了针对侦察国家发射弹道导弹时进行数据采集而特地研发的导弹侦察机。这种武器是美国最绝密的装备之一，披露的有效信息寥寥无几，可以说是一直笼罩在神秘的面纱当中。美国一直派遣 RC-135S 眼镜蛇球到全世界各地，对别国的弹道导弹进行数据采集。近几年，美国把仅有3架的 RC-135 侦察机部署全部到了亚太地区，3天2头的跑到中国家门口侦搜我国导弹的情报，而且一待就是数个小时。专家认为，由于近几年来解放军的东风导弹发展迅速，尤其是大量中程弹道导弹的大量服役，这使得美国人为了有效侦察获取中国导弹的数据，而派遣出全部的 RC-135S 进行侦察。目前，美国已经设立了一个 RC-135S 中队，基地45侦察中队，下辖3架 RC-135S。RC-135S 的机身和其他侦察机不同的是，右侧有一个大型的窗口，为了从这个窗口获取我导弹的数据，窗口里面安装了大型的高精度光学传感器和红外探测仪。通过这一套设备， RC-135S 可以侦测到418千米之外的导弹动向。但是据专家分析， RC-135S 甚至在渤海地区都能对我国西北地区进行情报侦察，因此 RC-135S 实际的探测距离可能超过1000公里。为了最大程度地获取我方导弹的红外信号， RC-135S 不惜把右侧的主机翼全部涂成纯黑色。据悉，这样做的目的就是黑色不会导致机翼反光，从而导致飞机的红外探测仪工作时受到影响。如果在其侦察范围内有我方导弹试射的动向， RC-135则可以立马发现。机身上的高精度光学传感器和红外探测仪会迅速捕捉导弹的动向，计算机会自动根据导弹的导弹轨迹计算出导弹的发射地点、数量、弹着点等关键数据。因此 RC-135S 对我国安全造成了重要的隐患和挑战。如果是在战时，我导弹一发射就已经被计算出了数量、发射地点和弹着点，那么我方的导弹被敌方拦截和反击的几率会成倍的增长，我方的导弹威慑能力将大打折扣。因此，针对 RC-135S 危害极大的侦察行动，专家给出了2个反制办法。第一，就是采取诱骗的方法，给出假的飞行禁区情报。一般我方发布的禁飞区的通告，可能是因为禁飞的地区要举行军演，这时候 RC-135S 基本上大概率会出来进行侦察行动。
而我方则可以抓住这一点，诱骗 RC-135S。假如 RC-135S 一旦上当飞抵我沿海地区进行侦察，那么我空军就可以迅速地派遣战斗机对其进行驱赶任务，使其无法搜集情报。第二则是近距离干扰。RC-135S 作为侦察机，有着一定的抗干扰能力。那么我方可以派遣搭载光电干扰吊舱的歼16D 战机，在几百米的距离上对其高精度光学传感器和红外探测仪进行干扰任务，使其无法继续进行侦察任务，而不得不返回基地。因此，想要对付 RC-135S 办法多的是，甚至将来可以使用定向武器对其进行反制。